朋友们好，昨天给朋友们介绍了尤莉亚·托洛巴，就是出生在俄罗斯的乌克兰的女狙击手，当然她是俄裔了，说的是俄语，当然俄语跟乌克兰语也差不多少。中间我又提到了瓦砾，我说瓦砾跟尤莉亚他们呢都是精英狙击手，就是精英军人。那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精英军人吧。精英军人啊，在英语里头它叫做 elite military，因为 elite military 我们在谷歌上查的话有很多很多的解释。在维基百科上也有专门的条目去解释，内容相当相当的丰富，朋友们呢可以去看一看。我呢就看了很多很多各种各样的解说跟各种各样的讨论吧，我自己又总结出来一些我的观点。我觉得这个精英军人好像是现在在西方部队里头很多遍地都是，但是精英部队在西方是非常非常少的。你很难说美国哪一支军队是精英部队，你说他的陆军里头的吗？特种部队的吗？还是海军陆战队的吗？还是国民警卫队的？几乎好像到处都是精英军人，因为他都是专业化的，都是那个待遇都是相当的高，而且就是阵亡啊或者伤残啊，都这种补助也都是相当相当高的。但是呢，在一些国家或者以前的那些历史阶段，他也是有这种专门的精英部队，在西方，比如说法国，在拿破仑时代，拿破仑的那个帝国卫队。他呢就是一种精英部队，里面的那些士兵啊、军官啊，待遇都相当的高，军阶也相当的高。但是他们不就是不领导其他的部队，但是他们自己是被称为精英部队。还有萨达姆侯赛因的那个共和国卫队，他也属于精英部队。那俄罗斯部队里头也有那么几支精英部队吧，现在你如果查的话也能够查到。但是呢，咱们加拿大他就没有这个精英部队。后来我呀就做了个总结，就说有些国家，他这个有精英部队的这个国家，精英部队是常胜军，他从来不打败仗，因为几乎他从来不打仗，所以他一直保留着。你像那个萨达姆侯赛因的共和国卫队吧，他几乎是不打仗，到最后是被人家美国人给消灭了。俄罗斯的那一些就是 FSB，就是他的那个安全部队，也是几乎是不打仗的，别人把城镇攻下来。他们去审讯一些战俘，然后枪杀一些老百姓，然后呢搞些破坏，就是大概就这种情况，也是一直保留着的。而在乌克兰，我前面说过的那个尤利亚，他服役的那个部队啊，就是刚开始的时候他是爱达山地营嘛，后来就是变成了乌克兰第十山地团。但是不管山地营也好，山地团也好，他打一打就解散了，打一打就解散了，因为他的实战嘛，打一打人就减员。就是各种情况都发生，他就并入别的部队，就重新重组了。这就是说是世界上没有常胜的部队。咱们就是乌克兰，好像每支部队里头，他都有一些精英人士。我们说的这个防守马里乌波尔的那支部队，就是主要的就是亚速营嘛。亚速营刚开始也是民兵啊，因为人家能打，打出了名头。后来感觉好像精英部队，但是他不是给他们乌克兰总统看家护院的，他是直接在前线上打的。估计这一战可能也就是完了之后，可能也就编入别的部队。人们可能知道他的前身是那个亚速营，但是呢又编成什么50啊、60啊、70啊、80的。尤利亚他服役过几支的部队，现在好像就是又叫做乌克兰第53山地营，就是山地团。完了过一过，可能打一打。减员之后，又可能又变成其他的一些部队了。通过这次俄罗斯跟乌克兰的这个战争啊，我们看到就是战争是相当相当残酷的。我们一直给乌克兰人打气，让他们反击这个侵略者，把侵略者赶出家去。为什么我们会做这些事情呢？就是感觉到他们是打得很难嘛。相对来说，他的这个武器啊，或者是兵源啊、人口啊、经济规模啊各个方面，他都就是在体量上都比俄罗斯要弱一些，同情弱者。一般是人的基本的一种良心嘛。再说这个弱者，人家也没欺负别人，所以你过来打人家，所以我们就同情他。但是在战场上，乌克兰人付出的代价是相当相当惨重的。这个就是我们如果在油管上看的话，能够看到很多的那个寡妇都在找自己的，她也不知道她反正她老公失踪了嘛，她也到处去找，她也弄了一些网站，但是呢就找好几年都找不回来，因为我前面不是说过嘛。就是乌克兰的这个内战，它从2014年就开始了，一直打到现在，每天都在死人，每天都在死军人，也在死老百姓，就是战争是相当相当残酷的。好，那关于这个精英
精英军人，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吧。我的总结就是，在西方国家，像加拿大、美国这类的国家吧，它没有精英部队，但是它遍地都是精英军人。像瓦砾，它就是一个普通的一个部队里头当小兵，然后当狙击手。在乌克兰的尤利亚呢，他也在一个普通的部队里头，那部队可能今天有就明天没了，当精英军人。但是在一些国家，你比方说萨达姆的共和国卫队啊，或者俄罗斯的，或者还有其他那些国家，他就有精英部队，里面全是精英，但是能不能打仗，咱也不知道。谢谢，再见，拜拜。